现在这个窗户已经改装完成，开启的时候咱们可以直接给它贴到玻璃去，开到180度，这个窗角就不会磕碰到人。今天我就来教大家一个非常实用的改变窗户开启方向的办法。像我们窗户平常开窗通风的时候，这个窗角很容易磕碰到人。现在我就来教大家怎么不花1分钱，自己在家动手就能轻松把这个问题解决，而且我们不用备特别多的工具，只需要一这种14的螺丝刀，还有一个2.5的内置角扳子。首先第一步，我们要把固定窗户底下封层螺丝卸掉。卸掉封层后，我们看到固定窗户的上下有2颗散逸的荷叶，这个每一颗荷叶有3颗固定螺丝，我们要把这6颗螺丝全部都卸掉。接下来我们就要把这个窗户翻过来，原来的底下冲上边，原来这种荷叶垫片我们要卸下来收好，一会儿得用到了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配件，这是窗户的防坠块，把它松开，安到这一侧，窗框的最下侧把它固定好。这用的是2.5的逆六角啊。把窗户上固定的这2颗锁点，把它卸掉。原来窗户底这个缝层也要把它拆掉。接下来我们安装这个窗户扇。可以把这个荷叶先担到这个下框上，如果一个人安装的话，最关键的一步是这个荷叶垫片。荷叶垫片它有一部分是凸起的位置，一部分是平的，要把这个平的放在窗户的槽口里，这样推上去。这回我们用我们的这个不锈钢螺丝把它固定住。你这个不是。这4颗螺丝固定好之后，我们来调整窗扇的高度。这窗扇高度怎么调节啊？对，咱们这个窗扇的高度，咱们让这个黑色的胶条超过这个窗口的位置。把其中的一颗螺丝固定住。接下来我们开关一下，如果开关正常，把其他的螺丝全部都固定好。荷叶螺丝固定好之后，我们来固定这2个锁点。调锁点怎么调啊？把这个把手关到垂直状态，我们再看这个窗户上有2个锁柱，在这个锁柱的位置，锁点的中心点跟这个锁柱是对齐的。把它用2.5扳子紧上就可以。上面一样，一定要把手是垂直状态，在锁柱的中心与这个锁点的这个螺丝孔中心，它俩是对齐的。锁点安装好之后，我们要在这个把手上套一个这种玻璃吸盘，防止我们开窗的时候这个把手撞到这扇的玻璃。现在这个窗户已经改装完成，咱们来看一下改完之后的效果。关闭，开启的时候咱们可以直接给它贴到玻璃去，开到180度，这个窗角就不会磕碰到人。如果你感觉自己的动手能力比较强的话，可以按照我的方法自己改一下试试。